欢迎您来到喜乐的健康360，我是喜乐 Hilady。 今天的冥想主题是自愈冥想，请选择一处安静不被打扰的地方，舒适地坐下来，使所有的肌肉都处于松弛状态，没有一点用力。安静你的内心，闭上眼睛，不论生活中遇到怎样的境况，或者身体遇到怎样的挑战，下面这段时间让你的思绪远离所有的杂念，把意识集中在此时此刻，深深吸一口气，想象着将吸入的氧气传输到身体的每个细胞组织，慢慢呼气，将身体里代谢的废物排出体外。在均匀的呼吸中，把注意力保持在当下。其实，这时你体内所有的细胞正在你不知不觉中忙碌地工作着。继续深长的呼吸，每次吸气时给身体输送更多的养分，每次呼气时身体和意识更加的放松。这个均匀深长的呼吸过程正在为自愈的功能排除阻碍，打通通道。深深吸气，慢慢呼气。自愈力是上帝造人时就赋予的能力，从你出生的时候开始，自愈力就一直伴随着你。然而，对身体的疏忽，或者积存在身体和情绪中的各种压力和负面因素，都会使自愈力沉睡在身体深处，不能很好地在恰当的时机被调动出来。通过反复做自愈冥想，就可以把自愈力激发出来，从而不论身体处于怎样的状况，都能得到很好的修复和神奇般的自愈。现在，请您跟随我的声音，开始一段自愈的旅程。想象着，你沿着蹒跚的小路行走，在蜿蜒曲折的山间小路上，呼吸着
充满花香的清新空气，观赏着两旁翠绿的花草树木，聆听着林间百鸟的婉转吟唱，仿佛进入仙境一般。你一边走，一边尽情吸引着风里甜甜的空气，感到心情格外舒畅。终于，你来到山顶，站在最高处的一个巨大的石头上，放眼远眺，远处的高山层峦叠嶂，覆盖着厚厚的野草和苍劲翠绿的松树。在云海苍茫之间，那壮观的景象使你意识到人类的渺小，而你思想里那些原本挥之不去的忧愁烦恼，在这雄伟壮观的大地面前也显得那么的微不足道。你深深吸一口气，想象着用手捧起所有的焦虑、不安、恐惧和烦恼，呼气时用力抛向远方的山涧中，再次吸气时捧起身体里所有的疾病，呼气时用力抛向天边的尽头，抛得无影无踪。根据你自己的节奏，吸气时捧起身体里的一个个病灶，呼气时抛向远方。再次吸气，吸入宇宙间最健康、最疗愈的能量。呼气时，吐出身体里所有的污浊。继续通过这样的呼吸与宇宙间进行有效的信息交换，使你的身体越来越洁净，越来越轻松。
你慢慢地在最高处的石头上坐下来，静静地享受着眼前的美景，与大自然近距离的接触让你陶醉。阳光温柔地照在你的身上，温暖的光线带着宇宙间巨大的能量渗入到你的身体中，修复着你的每个细胞。这时，在不知不觉中，自愈的过程已经在你身体的微观环境下毫无阻碍地发生着。慢慢地将意识回到当下，搓一搓双手，将搓热的双手按在身体有病灶的部位，停滞两分钟。慢慢睁开眼睛，
感谢您跟喜乐一起完成这次的冥想旅程。通过反复练习这个冥想，自愈力会在你的身体中更多的被激发出来，你的身体也会越来越接近上帝创造时应有的健康的样式。